艺人陈妍希的爸爸就看到报道，主动寄出陈妍希的亲笔签名CD送给这位小陈妍希。陈同学收到意外礼物之后，兴奋到不断的发抖。甜甜笑容，长发披肩，秀出学生证，他叫陈妍希。没错，一个字不差，和艺人陈妍希同名同姓。就读台北市营桥国中的陈妍希，获选为台北市优良学生公开接受表扬。艺人陈妍希的父亲看到了这篇报道。 寄了一封信和陈妍希亲笔签名的CD，要鼓励小妍希。我想陈妍希应该会喜欢陈妍希，所以我主动寄上陈妍希的签名照和一张他刚发行的签名 CD。陈爸爸一字一句写出了身为妍希父亲与有容焉的满足。小妍希，又是那么优秀，那又肯帮忙人家，所以让我蛮感动的。小妍希收到了这份非常特别的礼物，错愕又开心。我那时候就很兴奋，所以就一直 发抖这样子，因为同名同姓的巧合，小妍希说那些年的电影红了，老师同学干脆叫她沈佳宜。身为艺人陈妍希的分身，小妍希非常注意偶像的动态，英文新歌朗朗上口，她希望有朝一日也能像女神一样有自己的成就。算算时间，下个礼拜就是端午节了。当我们吃粽子。